我求你救我家少主一命！什么意思？谁要害他？你的太古血脉就是他的致命毒药。他跟你在一起，只会越来越虚弱，直到香消玉殒。太古血脉是这人世间最强的力量。 在龙山国这片土地上，因为世间意志的存在，就连神力在他面前都要忌惮三分。当年少主被封住神脉，得以在人间久留。可是如今神脉觉醒，神识恢复，就不能再继续留在人间了，否则只会越来越虚弱，直到灰飞烟灭。而你的太古血脉， 则加速了他的衰败，可他却宁愿死也要和你在一起。他已经濒临油尽灯枯了，如今却还要和你成亲，所以他体内虚弱之子，是因为我。这也是为什么 一直以来，我都反对你和少主在一起的原因。那怎样才能救他？现在唯一能救他的办法，就是带他回魔血国。可是少主他却不肯走，因为他放心不下你。他给我下了禁令，他不让我告诉你这一切。可是雪莹领主， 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少主去送死啊！我求求你，求求你救救他，你给他一条活路好吗？你想要我怎么做？你有太古血脉之力，我是魔血国的簪灵，只要加上特殊的引子， 我们就可以重新打开神魔井，把少主送回去。什么引子？你的心头血。我知道，这个选择对你来说很难，不仅让你忍痛割爱，断了和少主之间的爱恋，而且 雪莹，抓紧！走了，雪婆婆，来！少主，不行，雪莹，你的东西会伤到他。原来如此，东伯雪莹，没想到你会为了一个女人打开神魔井。 那我今天就让婚礼变葬礼，送他上路！雪莹，快，来不及了！ 好好活着，忘了我。
宛如君子一世寒窗，昔日言欢少年儿郎，前尘一直流光，云何念念不忘，一盘棋一壶酒一声唱，煮酒论茶眉目舒扬，云深不知问心可方。多谢姑娘相救，在下东伯雪君，请问姑娘是？在下水源道观于静秋。怎么这么大一只水鸟？你什么眼神啊？这是鹰，鹰啊！这一种描摹你的目光，暮雪水绿拂袖落满霜，风过楚山可安康，愿与君共赏。雪鹰，谢谢你为我做的一切。能这样，古人偏爱贪欢，看上渐行渐远，杯酒天使喝，斟一盅描摹你的目光，暮雪几缕拂袖落满霜，风过楚山河安康，愿与君此行同往。将星光藏尽时光，不与相望，天涯也无妨。俗人偏爱贪欢，寒尝渐行渐远，杯酒天使喝，斟一盅描摹你的目光，暮雪几缕拂袖落满霜，风过楚山河岸。